大家好，我们接着来看 ATX 电源，这是它的20根线，我们前面已经讲过了。再来看这几根线，它是硬盘和光驱线，这一根是远驱线。我们来接一下硬盘，再来看光驱。远驱现在比较少见了，我们来接一下，这个是远驱线。我们来看，它一共由4根线组成，一根黄线，一根红线，2根黑线。通过前面的学习，我们可以知道，黄线为12伏，红线为5伏，黑线是我们的地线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首先接上电源，用镊子短接绿线和黑线，将我们的望远表选至直流20伏档，黑表笔接地，红表笔我们来测试。先看黄色12伏，红色5伏，黑色是地线0伏。这是所说的硬盘光驱线和我们的远驱线。再来看这个小的插口，它一共有4根线，2根黄线，2根黑线。我们来测试一下，2根黄的为12伏，2根黑的是地线。我们来看主板，这个地方有个标识 ATX 12伏，表示这个就是我们的12伏辅助插座。大家看这个地方有一个小的凸条，表示以它为基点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来测一下它们的对立组值。关闭电源，将望远表选至分明档，红表笔接地，黑表笔测第一个孔，响了，再测第二个孔，也响了，表示这2个孔为地线。再来测第3个孔，大家看到的数值492，第4个孔也是492，表示第3、4个孔为黄色线孔。再来找一下跟它相同的贴片电容，我们在附近来找，这个地方有一个 BC326。好，我们来测一下，它跟黄色线相通。再测另外一端，接地，表示这个贴片电容跟我们的插座是相通的。我们在电路图中来画一下，我们在这个位置来画，先画外框，再画里面的，一共有4个。在这个位置绘制定位卡，一共是2个。再标记它的数字。1、2，这个是3、4，第1、2为地线，3、4为黄12伏，我们进行标记。地线
房12伏。第2根线相通，我们把它连起来。然后下面是接地，插入接地地线，这里是相通的，所以我们要插入一个交点。再来画这边，这里也是相通的，下面一个 BC 贴片电容，另外一端接地接地，我们进行标记。326，上面是 VCC 12伏，插入 VCC 12伏，这2个地方必须加上交点。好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加上标题 AUX 就表示辅助电源接口 ，underline 12伏。请大家把这个辅助接口记下来。好，我们在这里也标注一下 ATX Power Collector， 它是20帧的，我们在这里标一下 ATX PWR 2审理时表示20帧的。这里需要向大家说明的是，如果20帧 ATX 电源没有这个4口插头，就是奔3电源，有的话就是奔4电源。还有现在比较流行的奔5电源，它比奔4电源多了4根线，我们来看一下。一根是黄色12伏，一根是橙色3.3伏，一根是红5伏，一根地线。我们来看相对应的主板 ATX 电源插座，这个位置是小凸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前面10根不变，第11根增加了一条黄色12伏的线，这个为第12个孔，增加了一条橙色3.3伏的线，然后再从这边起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，第23个孔是红色5伏，第24个孔是地线。这个是我们的奔5 ATX 电源插座，请大家把它们记下来。好，我们来看主板的背面，这一块是我们的 ATX 电源插座部分。前面我们说过，这比较细的线是信号线，比较粗的以及这一块一块的是我们的供电线或者地线。这个是第1、2、11根，是我们3.3伏的供电线，3、5、7、13、15、16、17是我们的地线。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连成了一块，用表笔可以听到响声，表示它们都是相通的。再来看这里上铁皮的地方，它这个是它的眼角，也是接地的，还有这2个眼角以及这些眼角，还有上螺丝的地方。希望大家能够在主板上把地线、供电线和信号线分清楚。